村民们赶着一群牦牛行走在海拔4800米的高原上，他们要前往盐湖取盐。在藏北牧区，村民们吃的盐来之不易，一袋盐可以换3袋青稞面。在那区双湖县，这里2亿年前还是汪洋大海，随着地壳变动，逐渐演变成寒冷干燥的高原，所以这里的湖泊含盐量极高。次人望清是一名老牧民，他准备前往茶卡盐湖驮盐，小孙子吵闹着也要一起去。路途遥远，可能会遇到狼和熊，但爷爷经不住孙子撒娇，最终同意带他一起去。出发前，次人望清组织大家一起开会，驮盐队有传承下来的规矩。第二天，他们要挑选最壮的牦牛用来驮盐，这样才能体面地去见盐湖女神。藏北春季干燥少水，最适合取盐。村民们结伴前往盐湖，沿途的牦牛粪是一路唯一的燃料。青稞面加上酥油，倒上加过盐的热茶，就是村民们眼中最美味的食物。这一路每人每天的食物都是定量的，孙子小刚吉也需要适应着这种艰苦的生活，因此驮盐队里清一色都是男人。路途遥远，他们需要就地扎帐篷露营。经过连续2天的跋涉，他们抵达一处盐湖，但是这里的盐质量不好，因为气候原因温差极大，导致盐碱硼都混在一起，不能食用。他们还需要走更远的路去取盐。驮盐队继续驱赶着牦牛群出发。在藏北牧区流传着一个说法，驮盐就是要经历除了死以外所有的苦。晚上气温骤降，男人们围坐在一起取暖，喝着热茶，祈祷着明天能够取到好盐。次人望清对众人进行分工，凿盐、装盐、运盐，各司其责。第二天，他们收拾好帐篷，继续往北出发。盐人们认为，越往北走越是接近生命的极限。他们终于抵达了茶卡盐湖。在取盐前，他们庄重地对盐湖女神表示感谢。口中唱着代代相传的歌谣，他们开始采挖湖中的盐。他们要把外面一层先扒开，在海拔4800多米的高原上做这种重体力活，众人不禁都气喘吁吁。掀开表层的废盐，里面洁白透明的就是他们平时食用的盐，这是来自盐湖女神的馈赠。一旁的刚吉也被这一传统耳闻目染，以后他也会这样传给自己的后代。装盐的麻袋是特制的，年纪比次人望清还要大。次人望清一边装盐，一边教导刚吉：盐人只取所需，不可贪得无厌，因为还有别人同样需要。装好盐，次人望清取出缝衣针，将麻袋缝好。贪玩的刚吉还不舍得离开，他们将一袋袋盐压实，再用牛背驮上运回去。这一趟，盐人们满载而归。盐队离开前，他们要挂上经幡，再次郑重感谢盐湖女神的馈赠。人与自然和谐相处，敬畏生命，感谢馈赠，这便是他们的精神信仰。